来嘛，土豆番茄牛腩，好吃快乐满盘。你盐点多哈。怎么样？这个番茄牛腩好吃吧？好吃啊！这个牛腩配肥咸味道好吃啊。也是味哈。哟，今天吃红烧牛肉啊！你一天吃红烧你不腻啊？你要给我做啥子花样啊？做个番茄牛腩，挖个螃蟹回来也可以吃。可以，这个汤汤白白的吃好几碗，加点土豆在里面嘛，土豆炒在里面好吃。你就吃土豆，我就吃牛肉嘛。不行。做番茄牛腩呢，我们尽量买那种把骨头的牛肋条。那种啊，有肥有瘦又有筋，吃起很趴咯。对，不柴。切成这种3厘米左右那个方坨坨哈，不要切太小了哈，因为它焯水后还会缩水。晓得了。然后冷水下锅，放点那个白酒去些料酒也行哈。有些人说他炖的那个牛腩呢，它炖不趴，吃起不细滑。你可以在刚才下锅的时候放点那个食用碱，就指甲盖那么多就行了啊。因为那个牛肉是酸性的。碱可以破坏牛肉的纤维，你放了过后它就容易炖趴了。今天我用高压锅炖，我就不用放食用碱了哈。晓得。这个血膜它是慢慢渗透出来的，一次性呢打不干净，我们要慢慢打，不着急哈。而且番茄牛腩呢是道清淡菜，又要吃肉啊，又要喝汤，所以这步焯水啊一定要焯干净，吃起来才不会有腥味儿。哦。牛肉炒透了，就我们给它捞起来哈，放到那个温水里面给它泡起，这样牛肉才不会干，它不会柴。然后准备3斤番茄，一般呢有好多牛肉，我们就放好多番茄，一样一半。然后那个番茄我们尽量选那种红一点的、软一点的哈，炒出来它粉质要好一点。觉得番茄味不够的话，你可以多加一点哈。然后将就煮牛肉这个水，把那个番茄全部给它烫一下，把皮子给它撕了，吃的时候它清爽些。拿一半切成颗颗，拿一半切成坨坨，等会儿一会儿分开放哈。晓得。锅里面放蔬菜籽油，加点那个猪油，用混合油啊炒出来好吃些。油热放姜葱，全部给它炒香哈。炒香了，然后就把牛肉倒进去，全部给它翻炒哈。把牛肉表面的水分啊全部给它炒干。这样子炒一下的牛肉啊，它要香些，同时还可以炒出点那个腥味出去。把那个牛肉啊炒成这样哈，看起有点的那种焦黄的哈，就要得了。这时候啊，我们就把那个番茄壳给它倒进来，就这么给它翻炒，然后加上盐巴。这个番茄加了盐巴呀，它很快就炒出沙了哈。接着加拌上那个番茄酱，番茄酱还是增加颜色和浓度的哈。放到这个啊，味道吃起来它会更醇厚些。番茄酱全部炒成那种哈浓稠的时候了，这个时候我们就加开水，一定要加开水哈。不然的话，牛肉会热胀冷缩，它牛肉也容易柴。加水刚好淹过牛肉就可以了哈。然后转到高压锅里面来，节约时间哈。这里啊，最好用不粘锅来炒哈，因为那个酸性的食材它有腐蚀性，看到没有？会伤铁锅。放几片山楂是去腥增香的哈，同时也软化肉质炖得快些。如果孕妈妈要吃的话，就不要放了哈。晓得了。上去之后给它转中火，压12到15分钟哈，因为后面倒出来过后啊，还要再烧一会儿，趴软就刚好。如果你要是直接炖的话，就多加点水，起码要炖1个小时以上。好，现在牛腩压好了，给它倒到那个不粘锅里面来哈，免得用那个铁锅来炖呢，它那个腐蚀性的东西一带到汤头来了。这个又吃了。烧开了，把那土豆给它倒进来，调味儿放点盐巴、生抽、胡椒粉、白糖，白糖是中和番茄味道的哈，可以稍微多来点点。再强子给它烧个10分钟，把那个土豆那么给它烧趴哈。这时候啊，你也可以放点辅助进去，起码的这个汤汁来也很好吃。我今天忘记泡了。对。5分钟后，我们就把番茄坨坨给它放进来哈，徐木子给它烧。增加那个番茄的味道，然后那个土豆趴了呀，我们就稍微把火开稍微大点儿，给它收到这儿哈。如果你喜欢那个汤汁来泡饭哈，我们就多留点，不要收太干了哈。如果你喜欢浓稠点更把味儿，那我们就给它收干点，这个看你个人喜欢哈。我喜欢泡饭。一般收成那个样子就可以了哈，太稠了呀也不清爽。最后撒上葱花儿就可以出锅了哈。来嘛，土豆番茄牛腩，好吃快乐满盘。你盐点多哈。再泡个木耳丝拿来炒3丝哈。可以。这个你不要看它少，发出来多得很。对，发分大。开水直接泡，你看泡得好胀。下面炒一个木耳3丝，那个炒起来好吃得很咯。漂亮。木耳3丝起锅，自己脆脆的。开饭了，番茄牛腩。开饭，好饿了。哎呀，你看这个牛肉炖得好趴呀，你看一闪一闪的，筋连着肉，肉连着筋的，真的软烂不柴哈。对啊，那汤汤泡饭我倒吃3碗。那还用讲？你看那个汤鲜味美的，这个汤汤泡饭呢都巴适得很，真的。对啊，泡面条不是好吃。你看我们舀到上面好爽啊！你泡面条噻，就是牛腩番茄面了哟。来吧，你们舀嘛。好久都没吃梅豆腐了，我吃点这个梅豆腐啊，你看，哎呦，很香啊。它那个意面你看好细腻哦。再撒了一下。来，你看，这个下点饭来有点舒服啊。这个也很下饭，都下饭。这个木耳丝并不是炒肉的好吃啊，你看像我们炒素的一样的好吃啊。对呀。3丝那叫。好吃。下饭哈。清爽那个哈。下饭你看，